家好，我的名字是曾庆月。今天我要讲的故事是寒号鸟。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个小胖鸟，它的名字是寒号鸟。寒号鸟和它的邻居住在森林里。寒号鸟的邻居是小喜鹊和小乌鸦。寒号鸟最喜欢唱歌跳舞，给大家看它的漂亮的羽毛。秋天来了，树叶变成金黄色。小喜鹊和小乌鸦到处找树枝和树叶做个窝，好过冬。小喜鹊飞过来说：“寒号鸟，寒号鸟，你快点来窝吧！”寒号鸟说：“马上就来，马上就来。先让我晒晒我的漂亮的羽毛吧。你看，我的羽毛是不是比树叶还漂亮啊？”冬天来了，小喜鹊和小乌鸦住进了它们的温暖的窝。晚上的时候，寒号鸟冻得发抖。它说：“哆啰啰，哆啰啰，寒风冻死我，明天就来窝。”第二天早上，太阳出来了。小乌鸦飞过来说：“寒号鸟，寒号鸟，你还好吗？今天快来窝吧！”寒号鸟说：“马上就来，马上就来。先让我晒晒我的冻僵的羽毛吧。”第二天晚上下雪了，寒号鸟冻得快晕倒了。他说：“哆啰啰，哆啰啰，寒风冻死我，明天就来窝。”第三天早上，太阳出来了。小喜鹊飞过来说：“寒号鸟，寒号鸟，你还好吗？今天快点来窝吧。”寒号鸟说：“马上就来，马上就来。先让我梳梳我的可怜的羽毛吧。”第三个晚上，雪下得更多了。可怜的寒号鸟说：“哆啰啰，哆啰啰，寒风冻死我，明天真的要来窝了。”但是那个晚上，可怜的寒号鸟被冻死了。妈妈说：“今天的东西要今天做，不要像寒号鸟今天拖到明天，就会出大问题了。”谢谢大家，我的故事讲完了。